今天连假第一天，也是一大早南下车潮就涌现了。高工局预估今天是三天连假南向车流最大量的一天，尤其国五苏澳服务区前一度还回堵了约5公里，有民众抢在清晨4点出发，不过还是塞车。高工局表示，国五的匝道封闭措施直到中午的12点，因此预计在下午还会出现一波南下的车潮。至于西部国道，也同样有部分路段车速缓慢。国一杨梅到新竹路段一度紫爆，时速不到20公里。车流大排长龙，国五南向苏澳服务区前一度回堵5公里。中秋连假第一天，出游返乡车潮涌现，有民众天都还没亮就出发，但还是塞车了。桃园哦，啊，什么时候就出发？清晨4点半，板桥出发，不要塞，就是塞在5号的隧道入口。至于西部国道，也有部分地区塞爆，国一南向杨梅路段车辆走走停停，新竹路段更是一度紫爆，时速不到20公里。国三南向莺歌系统一带也是车多不好走，就连高工局的1968系统也一度挡机。机房的电力的系统，那半夜的时候它是故障，那后来在整个一个修复到7点整。就全部恢复。接近中午这个时段，可能车流会相较于108年再更增加一点。主要跟108年比，是因为是疫情之前，刚好是因为3天的连假。国道五号仍有4个塞车热点：国一南向杨梅到新竹，彰化系统到埔盐系统，以及国三南向土城到关西，预计都要到下午2点过后车流才会疏解。而国五南向因为匝道封闭措施，直到中午12点，预期南港系统到头城下午还会有一波车流，提醒民众开车上路前多留意即时路况。记者宋报道。明天就是中秋节了，彰化每年一到中秋就会大排长龙的知名蛋黄酥店，业者一连2天开放门市购买，9点营业时间还没有到，排队人潮就超过了300人，一路从店门口排到了旁边的永安街，人龙长达了400-500公尺。抢头香的是一名来自花坛的民众，他说自己9号凌晨12点就来卡位了，排了9个小时，顺利买到60颗蛋黄酥。排长长排队，人龙曲折蜿蜒，一路从店门口排到旁边的永安街，店家都还没开始营业，队伍已经超过300人，绵延400-500公尺。有人站着，还有人自带板凳长期抗战，全是为了蛋黄酥而来。几点就来排队？12点，那会拍拍啊，小孩子喜欢吃。抢头香的是他，9号凌晨12点就来卡位，拔得头筹。店家9点开放购买，他一买就是4盒60颗，手上满满战利品，直呼超值得。啊，那有盖单吗？彰化知名蛋黄酥店每年中秋必定引发轰动，今年从8月13日到9月8日暂停门市购买，只接受预订，订单立刻秒杀额满。为让没订到的民众也能买到，店家释出2天时间开放门市购买，9号到明天9月10日2天是开放门市。针对桌边哦。不定时加强，维持交通秩序。中秋超夯伴手礼蛋黄酥热潮，让大排长龙的场景再现。警方也加派人力到场，维持交通秩序，强化周边巡逻，防范蛋黄酥之乱。接着到我们彰化采访。中秋连假，您选择去哪儿玩呢？不少人一早呢出现在东流县的码头，他们准备要到屏东热门景点小琉球来过中秋。有远从台北来的，也有从台中来玩的。相中小琉球的悠闲，要来展开轻松假期。而也因为廉价太热门了，有人3个月前就下定。东流县盛况再现，人潮满满满，码头两侧大排长龙。然后我直接数人数到了今天了。喜迎3天连假，游客兴奋要到小琉球，更有人远从台北南下，自带泳具，备妥装备。沿路大塞车，所以一早来看到那么多人，我们吓一跳。预期中了，3个月前就定了。接着小琉球比较放松，特地中秋节连下来吗？对，中秋热门档期，担心订不到，有游客提前卡位，早在3个月前就下订。连假首日，游客涌进小琉球，业者很有感。改袂歹啦，不止租车，各家船公司也备战。我们会视状况做加班，对，是满了就开。20分钟到30分钟都会加班，预估会加到14到15班。就我们自己公司这边预估的话，大概将近到4000人左右。船满就开，也做好准备，随时开加班船来疏运旅客。包含盐埔渔港出发的船班也现人潮，小琉球不败景点，大家登岛迎中秋。记者苏世伟，屏东报道。
国家中医药研究所昨天才公布新冠一号跟新冠二号的临床结果，能够有效的降低染疫者的重症死亡率。没有想到卫福部当天呢就发出了最新的公文，表示从9月15号开始将全面限缩公费对象，只让年龄65岁以上、没有完整接种疫苗者等等高风险对象可以公费使用。针对卫福部的突袭式公告，也让中医师全联会怒批，犹如是雨天收伞。8号早上，国家中医药研究所才摆出新冠一号、二号大动作，分享临床研究成果，能有效降低染疫者的重症死亡率，还登上国际期刊。没想到卫福部就在同一天突袭式发出公文，公告要限缩公费的适用对象。内容提到要把公费补助对象调整成符合轻症，而且具有任何一个重症风险因子，像是年纪落在65岁以上、BMI 大于30、没有完整接种疫苗者、有心血管疾病等，才能公费给药。9月15号就会生效，让中医师全联会痛批这样的做法犹如雨天收伞，口酿民怨。年轻也是会有重症的时候啊，对啊，所以我觉得设定的年纪不太符合。我不懂为什么政府就是要管这么多，非常的讶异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没有被收到通知的，我代表的全国的中医师，在这么长的一段时间，我只有在7月4号有去卫福部开了一场当时的会议，决议并没有形成共识。目前快筛阳性都是经由西医视讯看诊，如果确诊可以在公费抗病毒药物或者是清冠一号之间择医，但未来只有符合高风险因子才能多一项公费选择，而且孕产妇跟不能吃西药的儿童也被摒除在公费对象之外。为什么的适用范围要排除儿童？抗病毒药也不能使用，清冠一号也不能使用，那我就不晓得我们的孕产妇怎么办。这可能有点误会，主要是说因为先前没有明定它的适用条件，现在就是把它明确化。只是政府公费给付的药物都有规范适用对象，如果是非公费对象也可以自费使用，但5天流程也需要1500元到2000块，只怕对民众来说又是一个负担。记者陈颖凡报道。